就说：复活在我，生命也在我。信我的人虽然死了，也必复活。弟兄姐妹平安，平安。今天是复活节，应当欢喜快乐。我们要来向耶和华歌唱。这时邀请弟兄姐妹一起起立，我们用诗歌来赞美神。首诗歌来感谢神。主耶稣，我感谢你，你的身体为我而生，带我出黑暗，进入光明国度，使我再次能看见主耶稣，我感谢你，你的宝血为我而流，宝贵十架上医治恩典永留，使我完全的自由，宝贵十架生命，主耶稣，我匍匐
亲爱的主耶稣，谢谢你为了我们受苦受难，你的宝血洗净我们一切的罪，使我们能够蒙恩得救。我们这一生最美最大的祝福，就是能够认识你。在无数的黑夜里，我用星星画出你，你的恩典如晨星，让我真实地见到你。在我的歌声里，我用音符赞美你，你的美好是我今生颂扬的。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认识主耶稣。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稣。走在高山深谷，他会伴我同行，我知道这是最美的祝福。在无数的黑夜里，我用星星画出你，你的恩典如晨星，让我真实地见到你。在我的歌声里，我用音符赞美你，你的美好是我今生。我们一起举手来敬拜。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认识主耶稣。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稣。走在高山深谷，他会伴我同行，我知道这是最美的祝福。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认识主耶稣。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稣。走在高山深谷，他会伴我同行，我知道这是最美的祝福。是的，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主耶稣，我们感谢你，你复活的大能在我们的身上，认识你是我们一生最美的祝福，信靠你是我们一生最宝贵的祝福。我们这样子满心感谢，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我们一起来公道。首先是感恩认罪的祷告，我们一起来宣告。祷告不是功课，也不是责任，乃是恩典跟权柄。祷告不是叫上帝怎样解决问题，是呼求上帝看他怎样解决。祷告不是跟上帝讲条件来交换我们所想要的，乃是要经历他的同在，认识什么是我们真正的需要。上帝啊，求你查验我，知道我的意念，求你考验我，洞悉我的心思，求你看看我有没有狂妄的思想，求你引导我走永生的道路。我们坦然无惧地来到上帝的面前，我们的心思意念他都知道，所以我们不用隐藏。我们向他献上满心的感谢，因为他是万主之主，独行其事。我们向他认罪悔改，他必要赐给我们复活的新生命，使我们能够走在永生的道路。我们同心来开口感谢、赞美、认罪。上帝，感谢你。
哉圣哉，我们在天上的父，我们向你献上赞美，因为你是配得赞美的。你设立赞美为宝座，在我们中间，群山怎样环绕耶路撒冷，你的慈爱要环绕我们，你要保抱我们，你要保守我们，如同保守你眼中的瞳人。我们向你献上感谢，我们每一天的生活所行，都在无意中会得罪你，或是因为我们的软弱，我们想要走自己的路，不想要跟随你，因为那或许是比较辛苦的路。我们来到你的面前，向你认罪，求你帮助我们，不只是悔，而且要改。求你赐我们力量，使我们能够合你的心意。我们这样子感谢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好，接下来是医治与释放的祷告，我们一起来宣告。祷告不是将重担拿去给上帝看，然后再背回来，是要将重担卸给耶稣，然后平安欢喜来离开。要学会交托上帝。求你垂听我求助的呼声，因为我沦落在绝望的境地。求你救我脱离欺压我的人，因为他们比我强大。求你救我脱离灾难，让我能颂赞你的名。义人将环绕着我，因为你恩待我。我们这个时候要一起为我们自己以及我们知道的认识周围的人的身心灵的医治来祷告，求主成为我们灵思想情感医治的主。我们可以把手按在我们患病的部位，或是放在我们的心上，向主来祈求。我们特别为这些不管是在工作中遇到极大的困难，或是在他的生命中遇到极大的困难，或是遇到极大的敌对的人，或是离开教会很久，想要回到教会，但是对教会有一点陌生，没有力气走进来的人，我们特别的为这些肢体来祷告，求神的大能来带领我们，使我们能够胜过这一切。我们同心开口来祷告。亲爱的阿爸父上帝，全能主在你的交托仰望，不管是身心感觉到健康。的神，你看到我们受苦，你必不掩面；我们呼求，你必垂听我们的恳求，你必侧耳而听。我们向你献上感谢，我们恭敬的将我们的需要，不管是我们工作的需要，我们身体的需要，我们面对未来的需要，我们家庭关系的需要，以及我们想要在信仰里面更加的坚定，但是却不敢跨过那一步，我们都交托仰望在主你的手中。主你复活的大能在我们身上，主你受的鞭伤我们得医治，你受的刑罚我们得平安。我们感谢你对我们的爱，我们要更加的坚定来依靠你。我们这样子感谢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好，最后我们为主日来守望祷告，我们一起来宣告。祷告不是叫上帝直接赐你能力，乃是恳求上帝给我们机会培养能力。祷告不是用意志去影响上帝，是让上帝来改变祷告的人。祷告不是靠自己努力做工，乃是依靠上帝跟他同工。基督的爱支配着我们，因为我们明白一个人为众人死，也就是说众人都死了，他为众人死，为要使那些活着的人不再为自己活，而是为那位替他们死而复活的基督活。
我们感谢主，因为今天是复活节，我们有幸能够来到这边，一起来礼拜，一起来跟主耶稣的复活同欢的。有一些年长的长者，因为早上的下雨没有办法来到我们中间，求主保守所在线上的兄姐都能够同心，在今天的主日礼拜中领受主的恩膏。我们一同为今天的主日来守望，也为兄姐能够领受并经历与主同死、同埋葬、重生的生命，进入主的恩典。我们也为教会的5楼、6楼儿童牧区场地，还有8楼牧师馆的整修祷告。特别是今天下午，他们要一起来搬动，求主看顾保守整个整修过程顺利。我们同心为这2件事情来祷告。帮助我们每一天在你的里面，定睛仰望你，每一天都是新的一天，赐给我们新的心，肉做的心，不是石头做的心。我们也恭敬的将教会5楼、6楼儿童牧区的场地，以及8楼的牧师馆整修，求主保守，使整个的设计的人、施工的人，以及所有经过的人都完全的安全，并且使这些整修能够符合儿童牧区以及牧师们的需要。求主来看顾保守，使我们的心是一个新造的心，我们的教会是一个全新的教会。我们在你的里面是完全的心。我们这样子感谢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阿们。好，最后我们为友爱基金来代祷。友爱基金是为了教会的肢体关怀中低的收入户，还有单亲的家庭，也求主保守教会所推动的事工能够成为会友的帮助，以及附近地区的祝福。我们同心的为友爱基金以及今天的主日礼拜来祷告。亲爱的父上帝，谢谢感谢友爱基金教会的父，我们恭敬的将教会的其中一个基金，就是友爱基金，来向你献上感谢，求你祝福设立这个基金，然后以及这些委员使他们所筹划的使他们所审核的都能够完全的对这些需要帮助的人能够对他们有更大的利益。求你保守每一个会友，使他们在奉献的时候，他们心怀感谢神赐给我们是丰富的，也求主帮助我们时常的纪念这些需要的人，让这些友爱基金的帮助能够在他们绝望的生活中能够带来希望，让他们借着这些基金也能够更加的感受到上帝的爱。我们最后也恭敬的将今天的礼拜完全交通在主你的手中，求主安静我们的心，使我们来聆听你的话。我们将感谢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阿们。好，我们一起用主祷文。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好，我们这个时候来报告。首先，我们感谢嘉光教会詹俊玉长老前来讲道勉励，谢谢。好，那接着我们今天是复活节，我们庆祝耶稣基督的复活，战胜死亡的权势。那我们在会后的时候，在门口招待会发给我们复活蛋，让我们一起分享主耶稣复活的喜悦与盼望。好，那接下来
5月5号是今年第3次的圣礼典，要受洗的人，请在4月21之前向主任干事或行政干事报名。好，接下来上个礼拜非常的感谢神3月24临时会员和会已经监选通过陈柏志牧师为本会第6任的主任牧师。那陈牧师预定5月就会来赴任，我们特别的为这件事来继续祷告。好，接下来。第2季的认识纪要真理是周6班，在4月13、4月20，讲师是全家林执事，时间是早上9点到12点，在401教室，请小组长们鼓励组员接受装备，然后到教会1楼公布栏填写报名表。好，接下来。宣教组的话，江南培训杯、乒乓、瘦肉桌。好，即日起开始报名，邀请全教会运动好手2个人一组来打桌球，挑战趣味的乒乓球接力赛。那是在5月5号的圣礼典的下午1点半到4点半，在新堂这边。那报名请扫 QR code， 然后100元是每一个人每一个人要收100元的代办费。好，然后我们那个右侧有那个乒乓球桌，所以就是礼拜6、礼拜天可以在这边练习。那平常是在教会本堂的地下室。那这边有一个影片请大家看一下。太阳星宿，你创造整个宇宙，你却回头顾念我，说有就有，你话语绝不落空，还有更多。耶稣，所有语言都指向你，恩典遮住每个人的生命，我深知前方道路总有你带领。耶稣，所有见证都指向你，宣告的是盼望永不止息，我决定一生跟随你到底。好，我们跟上帝的关系要有来有往，那我们的桌球技巧也要这样乒乒乓乓有来有往请大家多多练习。好，接下来是教会儿童牧区5楼、6楼场地整修美化工程，在4月1号。明天开始到6月16，施工期间5楼、6楼全部场地5楼是只有500、501，那6楼是全部场地暂停使用。好，那请大家注意安全。好，接下来下礼拜天下午1点在402教室召开财务部会。好，求主祝福他们的辛苦。好，今天是复活节，儿童牧区与 Special Acapella闯关活动展现活力，欢喜宣告基督已复活。好，那有一些活动已经在本堂举行。好，接下来儿童牧区它的4月1号的调整空间呢是合班改在701，然后幼儿阿卡贝改在2楼礼拜堂，3、4年级改在401，那其他的1、2年级跟高年级位置不变。好，接下来4月14礼拜天的儿童牧区会邀请洪桃梅老师来主理信息分享，和上帝小小声的说话。然后下午的话会带领亲子活动，是那个调色盘，欢迎大家大小朋友一起来参加。好，接下来这个是社区事工他们在每个礼拜3都有重大的讲座。那4月3号的讲座是高龄长者常见的营养及饮食问题，那讲师是范纯美主任。好，那这些都有线上跟实体接下来是德福社区照顾关怀据点以及巷弄长照站，就是我们每个礼拜1到5的活动。那在这礼拜4、礼拜54月4号到4月5号，因为国定假日就是休假暂停服务。好，再接下来恭喜我们18组张毅、黄秀英夫妇在3月23礼拜6顺利产下一个女婴，母女平安，感谢主的赐福也祝福那个郑道兄跟那个处仪长老。好，再接下来是4月4号、4月5号全职同工放假，那白天8点到5点是那个管理员会来上班。那如果有要事联络，请跟张玉主任联络。好，今天有来宾没有？好，那接下来我们来，没有？哦哟，好，杨依华姐妹。
请坐。好，一次欢迎，永远欢迎。然后再来是李香云姐妹。希望能够留下来成为我们的家人，一起在主里面享受主的恩典。好，接下来我们读今天的金句，在那个帖撒罗尼迦前书5章。好，我们一起16到18节，我们一起来念。应该是只有一节。要常常喜乐，不住的祷告，凡事谢恩，因为这是神在基督耶稣里向你们所定的旨意。再一次。要常常喜乐，不住的祷告，凡事谢恩，因为这是神在基督耶稣里向你们所定的旨意。帖撒罗尼迦前书5章16到18节。好，接下来我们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于甘心乐意。如果你不明白奉献的意义，请用祷告来表达你的感恩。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圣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圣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如今软弱这一的刚强，贫穷这一成富足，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如今软弱这一的刚强，贫穷这一成富足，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感恩，感恩，感恩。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你，我们感谢你，重生复活，复活又重生的，使我们有盼望。感谢你，你的宝血洗净我们一切的罪恶。感谢你丰富的供应，使我们有丰富的恩典。我们这时候将时间、金钱、才能奉献，做主圣工所使用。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好，接下来我们要一起来领受圣经的话，帖撒罗尼迦前书5章15到18节。好，只有4节的时候，我们一起同心来开口。你们要谨慎，无论是谁都不可以恶报恶，或是彼此相待，或是待众人，常要追求良善，要常常喜乐，不住的祷告，凡事谢恩，因为这是神在基督耶稣里向你们所定的旨意。以上，接下来请张俊义长老来讲道，题目是做复活重生的基督徒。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很少看到这么长、这么多的人啊，所以对不起，我等一下可能会走来走去。今天是复活节，所以我们首先来祷告。爱我们的父上帝，我们感谢您，因为人犯罪，你差遣你的独生爱子主耶稣来到世间，受钉在十字架，流下宝血，洗净我们的罪。也透过主耶稣基督的爱，让我们与上帝再度和好。
主啊，我们恳求你带领我们前面的脚步，特别我们在这里也为了郑正仁牧师，恳求你让他身体早日康复，继续为主做工。也为了陈柏之牧师在迦南教会的服事，也恳求主你带领，让他所做的一切都能够荣耀你的名。我们在你的面前献上感谢祈求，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各位弟兄姐妹，你们在教会多久了？有没有人知道你是在教会？我想在前一阵子，我在电视上看到，在美国圣地亚哥有一位牧师，我们台湾大概认识他的都叫他刘三。刘三讲古大家都知道，他叫刘晓庆牧师。他在讲道的时候，他问了弟兄姐妹，他说：你们在所认识的人当中，他们把你当作是谁？你们认为你是谁？还有，你是一个怎么样的人？你成为一个基督徒之后，是人家看到你都怕你，还是说你成为基督徒之后，谁看到你都想要接近你？换句话说，就是你是一个人见人讨厌的人，还是一个人见人爱的人？我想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都没有这样的经历，但是我们从出生之后，一直到我们去见上帝的时候，我们就是在这个中间里面在学习。我相信没有人天生就都知道，我们都是在迷茫当中，慢慢的一步一步在学习。教会就是我们一个学习的地方。当然，今天我要用这个题目做复活成圣的基督徒，那我要问的就是，你是什么样的基督徒？是人见人爱呢，还是人家看到你都好像看到鬼？基督徒有一个特色，就是你有平安有喜乐。我不知道我们在教会这么久的人，我相信我在迦南教会当执事的时候，主日的时候在教会门口值日，我养成了一习惯，叫做点头微笑打招呼，那是我当时的招牌。当然，那个招牌后来不管用不管用了，所以我又后来走了7年的忧郁。当然，今天用这样的题目，也许我不知道为什么会突然叫我来讲道，而且刚好今天就是复活节，是不是因为曾经走了7年忧郁？在那7年的忧郁里面，我可以告诉你们，就是我那真的是随时都想要去见上帝，因为我不想活了。为什么不想活？因为我不快乐。那我请问你们，我们今天如果说要做一个复活重生的基督徒的话，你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基督徒？是人家看到你就很高兴的笑，或者是像现在今天做阿嬷了大刚拢会笑？当然，做阿嬷不要太高兴，因为做阿嬷之后你要过孙，很累的。对，所以我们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会碰到很多的事情，但是我们到底要做一个什么样的人？做一个很快乐的基督徒，还是做一个让人家看到就不喜欢你的基督徒？我记得我在迦南教会的时候，虽然每个礼拜都来教会做礼拜，但是你听了那么多牧师在跟你讲道的时候，你记得哪几个？我印象最深的是有一个牧师叫薛淑玲牧师，细雪玲，我这个台语很难念，所以还是讲薛淑玲牧师。薛淑玲牧师有一次在讲道的时候，一上台，当然他2场，第一堂台语的时候，他就说：“你死啊喂！”我相信很多人有这个印象。华语堂的时候，当然讲了：“你死了吗？”当然，我想他不是在咒诅我们，而是在告诉我们说，我们的信仰当中，是不是让你那个老我已经死了，而让我们能够成为一个新的、全新的人，而不是那个实心的基督徒。所以我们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可以想想看，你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每天碎念，妈的，那个人怎么样，是不是这样子的人？还是说抱怨，甚至于说我哪家衰，一直在咒诅自己，我怎么那么倒霉？如果你是这样的话，那人家会喜欢你吗？我不知道你们在生活当中是不是喜欢一个人，一天到晚在你的面前就是骂这个骂那个，然后开始抱怨这个抱怨那个，你喜欢这样的人吗？我相信没有人喜欢。
所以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们再一次来思考，我们成为一个基督徒的之后，我们应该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我们要让人家看到我们的是什么？每天点头微笑打招呼，当然那不是表面的，而是真正的心里就是这样的快乐。你为什么可以快乐？因为主耶稣他已经为了我们的罪钉在十字架上了。所以我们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有时候必须重新去思考：你成为基督徒之后，人家把你当作什么？当然，我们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如果成为基督徒之后，至少有一样你要让人家看得出来：3餐要祷告。3餐要祷告，讲起来很容易，但是我告诉你，我当时受洗之后，我受洗是因为我女儿出生。71年双十节的出生了，所以我71年11月11号我受洗成为基督徒。受洗成为基督徒，以前还没有受洗之前啊，没有祷告，还是照吃啊，心里很平安。结果现在不祷告，好像心里不太平安。但是为了这样而祷告吗？不是。当然，我们要让人家知道的是，我成为基督徒之后，我知道要感恩。你的感恩从哪里开始？就是从吃饭的时候开始。当然，我们的感恩特别重要的是感恩我们的上帝，我们的主耶稣。当然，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人必须要感恩的是谁？就是让你来到这个世界的你的父母，是不是？所以我们今天讲说，处于当阿嬷了，当阿嬷了要感谢谁？上帝要感谢上帝之外，还要感谢父母啊，不然你那个没有你们怎么来的孙子？所以我们要凡事谢恩。我今天的讲题里面提到这个谢恩，就是这个意思。所以我们如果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知道怎么样去，你知道怎么样去谢恩。当然，我们以前可能没有这样的经验，我也曾经因为受洗之后吃饭要不要祷告，挣扎很久。为什么挣扎很久？因为你譬如说到公司去，在公司里面，同事很多，你也知道大部分都不是基督徒，所以他们吃饭的时候，便当来了，啪，打开，就开始吃了。你呢？你要不要吃？不吃，等一下还要上班呢，所以要吃。问题是你好像有一件事还要做呢，什么事？祷告。所以我有一阵时间蛮挣扎的。还好挣扎一阵子之后，我终于下定决心，对，我要感谢上帝，因为我们吃饭去感谢，不是只有感谢有饭吃，你是要感谢有很多老天爷啊，有天有地有阳光才有这些食物啊，有厨师帮你煮了你才有的吃啊，所以你要感谢的很多，所以我们要表达我们心中的那种感谢。所以你要感谢的时候，那我记得我那时候我还在富邦产险当电脑部经理的时候，我的同事看我在祷告，因为我以前没有祷告，突然间发现这个人怎么在祷告，我那些同事就说：“怎么了？这经理怎么了？”我不是秀德，而是因为我知道我受洗了，所以我要感恩，所以我说好，我一定要祷告。所以从那时之后开始吃便当之前，我一定是便当打开了。然后我就打开祷告，但是我后来发现不能祷告太久，因为有一次当我在祷告，他们在看我在祷告的时候，他们也知道我大概祷告的时间大概不会超过3分钟，但是3分钟足够他们整我，所以当我在那边祷告的时候，我们那些同事已经讲好了，等一下经理在祷告的时候，我们把他的便当藏起来，讲好了。所以呢，当我在祷告的时候，我知道便当在这里，我当时也没有把便当压着，我就说祷告，没有祷告，祷告完之后，阿门，一打开，便当呢？便当呢？离开我最近的那个同事，我到现在还记得他名字，他叫李学文，他坐我最近，我的位置在这里，他在这边，所以呢，当我在祷告的时候，他动作很快，然后他抽屉已经打开了。关起来，所以我找不到便当。但是呢，做这些事的人会怎么样？偷笑，对不对？哈哈，我们那些同事都在笑，我就知道，各位同事不要这样子哦，我还没吃完饭还要上班呢。当然我知道那个是最近的，所以我从最近的开始打开就发现，因为那个地方最有可能。
所以我很快就找到，所以我的便当没有被拿走，上帝帮我够还是在那里，所以我就在那边吃了。但是这个地方我要强调这个东西的意思是，当你在感恩的时候，你不会生气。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在祷告的时候说：“哎呀，感谢上帝啊！”然后一打开，那才加拜。你们有没有这种经验？我们心中说要祷告，但是做出来的行为却不是在祷告啊！感谢主，你是我吃的，然后呢，今天才要拜。你有没有这样经验？你既然感谢了，就什么都很好吃，不是吗？那是心情的关系。所以我们要成为一个基督徒，凡事要谢恩，就是在这个地方。我们在生活当中，我们确实时时刻刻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当然，我们刚刚提到说，薛淑莲牧师他在讲说你死啊不会，你死了没有的时候，他在讲的是什么？他讲的是那个老我，一天到晚发脾气，不顺眼，看人不顺眼就开始骂，开始指责，开始批评，是这样的人。如果是这样的人，那我们成为基督徒之后，我们还要这样吗？上帝不是说耶稣的爱在你的身上吗？你心中有爱，你为什么还要去批评别人呢？当然，我也相信我们每一个人没有完全十全十美的。我不知道在座你们有没有哪一个是十全十美的，请你举手一下。不是我，我也没有十全十美。我相信我们每一个人都是没有十全十美的。也因为我们没有十全十美，所以我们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必须要用爱互相来接受，互相来接纳，互相来帮助。我相信我们每一个人都不一样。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哪一个人是一样的？全世界现在已经超过80亿的人，80亿的人有没有2个人一样的？绝对没有，我可以告诉你。所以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也要鼓励我们弟兄姐妹们，在你的一生当中，你绝对不会碰到跟你相同的人，所以你必须说 I am the only one in the world。 我在这个世界里面，我就是只有一个而已，那个人就是我，绝对没有人跟我一样。所以你们要知道，如果你是唯一的人的话，你是多么的宝贵，你知道吗？我曾经看过一个故事，在美国一个拍卖市场上的时候，有一个商人，他拿了2张的美国第1期的邮票，要来拍卖。当他来拍卖的时候呢，有一个商人，他用了100万美金买了这2张美国第1期的邮票，他说这2张就剩下这2张而已。但是，他拿了100万，缴了钱之后，拿了2张邮票，他把2张邮票里面的1张放在桌子上，另外1张拿在手上，然后从口袋里面拿出打火机，把那张烧掉了。旁边的人都说：“哎，你怎么把它烧掉？1张50万美金呢，你烧得下去？”但是这个商人他不慌不忙的，他就烧完之后又走回来，拿起他另外的那1张，他说：“各位，这1张。”现在是全世界唯一的1张，我现在拿出来拍卖。各位知道，全世界只剩下这1张。结果另外一个商人用美金200万把这1张买去了。各位，你看这个商人一下子就是这样的几个动作而已，赚了多少？100万美金。当然，这个地方要强调的一点就是说，我们每一个人在这个世界上，没有人跟你一样，你就是完全是 unique， 就只有你一个人而已。这个世界只有你一个，你是独一的宝贝，上帝的眼中只创造你一个，你是最宝贝的。你们同意吗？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们知道我们的一生当中，上帝成为我们的救主，主耶稣基督成为我们的救主，上帝是我们的依靠，那么我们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当然要喜乐，不是吗？所以我们成为一个基督徒，做一个复活重生的基督徒，第一个要会感恩，第2个就是要会笑。你会不会笑？请大家笑一下给我看。不是哈哈大笑，而是我从心里面非常的快乐的笑。我可以告诉各位，我自己的一生当中，我一直以前在2011年之前，我一直认为上帝祝福给我很大。我虽然没有跟太太结婚之后，小孩子，我到第4年才生了一个孩子，生了我们那个宝贝欣荣，而且还是国庆宝宝。因为他出生，所以我受洗。
我们受洗完之后，才隔了几个月而已，我儿子蹦跳出来了。72年8月20号出生的，各位你们算一下，隔多久？所以上帝的恩赐你真的很难想象。就这样子，我儿子蹦出来之后，他们2个读书都是读同一年级，所以大家都说他们是什么？双胞胎。你们那是双胞胎吗？还没。阿贵就是啊，阿贵他的孙子是双胞胎。OK， 所以我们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如果是有唯一的，那你必须要很快乐，你必须要很快乐，在你的生活当中，让人家觉得当基督徒真好，心中很平安。当然，很多人会不服气。你说我们必须要凡事谢恩，那我请问你，你有没有碰过困难？有没有碰到很多事让我觉得，哎呀，怎么这么倒霉啊？我昨天才买100万的股票，今天怎么剩50万？有没有人这样的？我也曾经碰过这样子，我甚至还跟人家公开的讲说，我曾经有30万张，30万股，不是30万张，30万张那就不得了了。我有30万股的，有一张股票哈，叫建台水泥。如果在股票市场的人说啊，现在还有这一张吗？没有了，为什么？因为陈友好把这一家公司的钱700亿拿去中国大陆，所以我的30万股的股票现在剩36股，因为它减资减到剩36股，而且现在1毛不止，它最高股价的时候，我那30万股的建台水泥股票的时候，将近1亿呢。所以我常常跟很多人开玩笑，为什么我叫詹俊义？我很接近义，但是呢，我又沾一下而已。3点水的那个沾，所以我詹俊义就变成詹俊义啊，就没有了。所以我怎么那么倒霉？但是我后来想想我在我的一生当中，其实这是一个很好的经历，让你知道你的生活你应该很认真做事，但是你不要靠这些东西，好像在姑婆一样。所以我的生活当中做了很大的转变。我从2018年4月份开始走出忧郁之后，到现在，我可以很大声的跟人家讲，我每天都很快乐。为什么很快乐？因为我发现我没有敌人了，而且我知道我是天下唯一的。我很感谢上帝。当然，我们每一个人在我们的生活当中一定会碰到不如意的事情，但是碰到不如意的事情又 so what， 又怎么样？你会碰到很多不如意的事情，碰到你不想要的事情。所以我常常讲了一句顺口溜，说我们在我们的生活当中，顺境是让你得到你想要的东西。我们这样认为是顺境，对不对？啊，我今天买了这个股票，明天就涨停板了，哇，那个叫顺境，是吧？那逆境呢？说顺境让你得到你想要的东西，但是逆境却让你学到你不会的东西，因为你从来没有这个经验。你学到这个经验，经过这个事情的时候，你发现说，哇，我应该怎样？我应该怎样？上帝告诉我怎么做，圣经里面怎么说？我曾经跟大家分享过，我以前我在当兵的时候，我妈妈叫我带个圣经到东引岛去，叫我每天读圣经。我后来也告诉你们，我也承认了，我只有读2个字：圣经。我读了1年4个月，我每天去办公室一定会看到我圣经摆在那个地方，2个字圣经。但是我1年4个月都没有翻开。但是我妈妈回来也问我：“你有读圣经吗？”有，只有2个字而已嘛，很简单啊。但是重点不是有没有读，而是你有没有读进去。我记得孙正长老就曾经跟我这样讲过，他说：“我发现我读圣经读了那么久，从来没有读进去，没有读进去。那既然没有读进去，怎么做得到呢？那今天我们成为一个重生的基督徒的话，我们不是只有听，不是只有说，而是要真正的去做到。”所以我记得我上一次在年初2的时候到这里来跟大家分享的时候，我讲了5道菜，对不对？5道菜，第1道是什么？听到。你有没有听到？有没有听到牧师在讲？有听到。听到之后就知道了，但是知道之后隔没有多久，这
边进去，那边出来，所以知道跟哪里知道了，等一下就忘记了。忘记之后呢，你有没有去做到？叫你不要生气，不要动怒，你天天就在那边动怒，那你有没有做到？如果没有做到的话，那你怎么会得到平安跟喜乐呢？那你如果没有得到平安跟喜乐，你怎么去传道啊？你去跟人家讲说啊，信耶稣很好，然后你一个苦瓜脸，我就可怜了，我信主信个就可怜，人家会来跟你信吗？所以传福音不是说用讲的，而是你要让人家看到基督徒怎么那么快乐，他怎么可以活得那么快乐？如果你能够活得很快乐的话，人家就会说你为什么这么快乐？说我因为我信耶稣。哇，信耶稣这么好，我也要，是不是？所以我也曾经跟人家分享过，这是发生在我们迦南教会的。我相信那位弟兄曾经当过执事，你们也还认识，翁炳宏执事，你们还认识吧？我在迦南教会当长老那么久，每一次在圣礼典之前就有人来受洗，然后报名，还有什么我们台语叫什么蒙得利，是不是？我印象非常深的是，我那一次，他的儿子受洗，刚高中才满16岁，他就说报名要来受洗。要受洗的时候，当然在小会员面前，他牧师，然后大家来问他：“你为什么要受洗？”我非常感动的一件事情是，我在我爸爸看到上帝的爱。他说他小时候其实非常怕他爸爸回来。当然，炳宏执事你们现在都还在迦南教会，但是炳宏执事的改变，让他的小孩子看到他们家为什么改变。甚至我在里面得到一个讯息，就是说我们常常讲一句话，说一人得救怎么样？全家得救。当时翁明业他在讲说，他从小他在家里，他爸爸回来的时候他会害怕。为什么害怕？因为爸爸回来，他爸爸以前是开那个货车的。开货车的人会怎么样？为了提神，所以有时候会怎么样？假槟榔，你们吃过吗？我吃过一次，吃一个吐2个，因为咬一口就吐出来了，我吃不下去。但是他们为了提神，他们吃，而且会喝酒。他说他以前在小时候看到他爸爸回来的时候会害怕，为什么害怕？因为爸爸回来的时候会骂小孩、打小孩、骂太太。应该不是骂太太，反正就是他觉得他的爸爸回来的时候，家里的人非常紧张。但是有一阵子时间，他发现他爸爸改变了，因为他爸爸去教会，去教会之后听到牧师讲到说你要爱，心中要爱你的家人，所以后来炳宏执事他就在教会。一阵子之后，他回家跟他们家小孩子说：“我带你们去教会上主日学。”所以他们翁明业他们就到迦南教会来上主日学。来上主日学，他说：“哦，主耶稣就是爱啊，耶稣听我在明，我就会唱了。”所以他心里知道说：“哇，这个教会的这个耶稣基督的爱，居然可以让我爸爸改变，这种信仰我一定要。”所以他说，他从小那时候，他爸爸改变之后，他就告诉我自己，我长大了，我一定要受洗。所以高中毕业还没有毕业，才满16岁，他就来受洗了。我2018年之后，我有一次在搭1816公车的时候，才发现，哎，明业你怎么在这里？他在开那个1816。当然现在我不知道，我现在比较少搭1816了哈。不过这个地方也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当你心中有爱的时候，你愿意去改变，然后你愿意去为别人来服务。所以我们今天读的圣经节里面，第一个说，你是一个基督徒的时候，你必须要很快乐，要常常喜乐，让人家看到你就觉得，哇，基督徒怎么那么好？为什么可以这么快乐？我也曾经跟很多人做过见证。我2018年走出忧郁之后，我觉得说，我为什么会浪费那7年的时间？我浪费那7年的原因，最大的原因是因为我恨2个人，这2个人害我变成今天这么落魄。但是我后来才知道，那2个人是上帝派来的天使，因为他让我学到我不会的。我恨了他7年，所以我忧郁了7年。
我觉得我很没有面子，我不知道怎么走出去。但是2018年，罗荣斌牧师告诉我说，如果你想要重生的话，你先去跟那2个最恨的人道歉。我真的去了。其实我本来很挣扎，从台北搭1816回来的时候，我心想要去吗？要去吗？人家搞不好不见你，你会害怕。但是当我回到家里来的时候，翻出来圣经马太福音5章23、24节说：当你拿着祭物要来敬拜我的时候，如果你想起跟你的弟兄不和，请你放下祭物去跟你的弟兄和好，再回来敬拜我。所以就是这样子，所以我马上打电话。后来果真去找他，当然找他我还要求跟他合照，合照一张做什么？证明说我有去。我后来把这个相片传给罗牧师。当然也因为这样子，我要跟大家分享，我们信主的人，我们常常讲说，要去赦免别人。我告诉你，那不是赦免别人，因为赦免别人其实是在释放你自己，在释放你自己。我当时恨啊，所以我气得要命的时候，当你把那个放下来的时候，你才发现，你心上的重担没有了。然后你从此就发现，原来我天下没有敌人，我没有敌人。当然，我也可以跟大家分享，我跟他们恢复了关系。结果，我当时在当星光产险总经理的时候，我也买了一些星光产险的股票。你们知道现在星光产险的股票现在多少吗？我13块买的，现在85块。感谢主，当然我都没有去那个。但是重点在于是说，你对这样子，我甚至于在那个跟他见了面之后，我还说我跟你祷告，我帮你祷告。所以我们常常讲说，我们要不住的祷告。我们祷告的时候是为谁祷告？通常我记得我们以前家庭小组的时候，那个要写感恩跟代祷。感恩代祷的时候，通常有人就这为天下什么世界和平啊，什么写这些啊。陈道雄牧师说：“这不要写那么大啦，你写你自己的就好了吧。”每一个人都写世界和平，那祷告就没有什么东西啦。当然，他最重要的目的是说，我们在祷告当中，我们是要为别人祷告，不是为自己祷告。但是我们在家庭小组里面是说，你要告诉别人的是，你有什么高兴的事情，你有什么感恩的事情，还有你这一周有什么需要人家帮你祷告的。当然，你要祷告世界和平也可以。但是我们成为一个基督徒之后，我们不要只想自己，因为当你只想自己的时候，你那个爱出不去。你要把爱给出去。我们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有时候我们通常会想自己的事情。我们为什么会跟人家发生不愉快？是因为我们为了这个东西，或是为了感情而发生很多不愉快的事情。所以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成为一个基督徒之后，我常常会背我大哥家那个墙壁上那些话：上帝是爱，爱就是给，给就是福。我们的生活当中不就是这样吗？上帝是爱，上帝爱我们，所以他有阳光、空气、水，让我们有这些植物生产水果可以吃。你要感谢天地。当然，我记得我第一次听到这个时候，说谢天谢地的是我在富邦产险当经理的时候，我们当时的老板叫蔡万才，他告诉我们说：你们每一个人一生当中一定要谢三恩。我当时想，谢三恩是谁啊？难道是谢东闵的儿子吗？不是，他所谓的谢三恩的意思就是说，第一个你要感谢天地恩，那天地恩有天有地，你才有办法生活。那天地从哪里来的？上帝创造的，所以我们必须要感谢我们的上帝。当时在蔡万才的眼睛里面，他讲的要谢天谢地，这是第一个。所以说，谢三恩的第一个是天地恩，第二个是父母恩。你怎么来这个社会？怎么来到这个世界？父母恩，因为有父母才有办法帮你生下来，在这个世界上。所以你一生从头到尾，包括圣经里面都告诉我们，如果你孝敬父母的话，必然怎样得福。我们的一生当中，你必须要记得，天地恩之外，父母恩。
当然，蔡万才讲的第3个叫公私恩，因为他在跟我们讲，公司经营是你们的事，不是我的事。所以他讲的叫第3个叫公私恩，但是我不提那个东西，而是我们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必须要去体谅到每一个人在你生活当中你所碰到的任何一个人，每一个人都不一样。你碰到的人，也许你很喜欢，也许有一些人你不喜欢，但是为什么？因为他要来帮助你。所以我曾经看过一本书，讲香港的首富李嘉诚先生。李嘉诚先生说：“如果你的一生当中想要功成名就的话，要记得5个人，要记得5个人，要靠5个人。第一个人叫什么？要高人指点；第2个贵人相助；第3个小人监督；第4个是家人支持；第5个叫做本人的努力。所以要靠这5个人。你看这5个人里面就有一个人什么排在中间的最高的那个叫什么？小人。”所以，就是你碰到小人，你也要感谢他。为什么？因为他让你学到你不会的，让你成长成熟。所以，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在我们的生活里面，我们怎么样来让我们的信仰实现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常常说要原谅别人，你怎么原谅呢？但是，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当你跟人家，你愿意去原谅他的时候，你的那一句后面应该讲叫做原谅别人，其实就是释放自己。释放自己。当你释放自己之后，你心中自然有喜乐。你有喜乐了，然后你会发现，没有一个人是你的敌人的话，你去到哪里你都会觉得非常的舒服。我不知道你们在公司上班的时候有没有敌人？公司也是很竞争的，是吗？现在我知道，现在上班的主常常会讲一句话：压力好重，压力好重。还好我已经离开职场了。不过，我也以前也曾经跟很多人讲说，因为我的信仰告诉我，我们的压力对我们是有帮助的。如果没有压力，怎么会有喷泉？人在我们的生活当中，你碰到很多压力很难承担的，那个就是在训练你。但是你在训练的时候，你会有时候很难承担。但是圣经告诉我说，我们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所碰到的，上帝给我们在我们身上所都是你能够承受的。所以我们要凡事谢恩。上帝给我们的就是在帮助我们这些。所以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所要做的事情，刚刚提到说，我们成为一个这样的重生的基督徒之后，除了常常喜乐不住祷告，还有一个凡事谢恩之外，第15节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地方。他说：“你们要谨慎，无论是谁，都不可以恶报恶。什么人对我不好，我以后就要报复他。不要，或是彼此相待，或是待众人，常要追求良善。良善，当你心中有爱的时候，福气就来了，福气就来了。所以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要成为一个基督徒，你是必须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看每一个人都像上帝一样。”因为我们都有上帝的形象，我们就是上帝的形象所造。所以，如果在我们当中，我们看到的任何一个人，就算他是小人，你也要感谢他，因为小人监督会让你成功。所以不需要生气。那如果这样综合讲起来的话，你没有什么好生气的。你在生活当中没有什么让你会跌倒的，你会过得很快乐，是不是？所以我们成为一个基督徒，而且我们今天在讲说，耶稣基督被钉十字架，留下宝血洗净我们的罪。罪在哪里？罪在哪里？就好像我恨那2个人，那个罪就在我心里。但是这个罪没有责罚他们，是责罚谁？因为在我这里，因为在我这里。所以我们心中不要有恨，而是只有爱。当爱常住在你心中的时候，你就可以得福。上帝是爱，爱就是给，给就是福。好，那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也必须要再去思考一个问题。我想把它当作是今天的结论。我们成为一个基督徒的时候，我们要怎么做？我在忧郁期那段期间的时候，除了陪我妈妈看韩剧之外，我还是蛮喜欢看这个什么700俱乐部啊，什么类似这些的哈。我当时看到的一个是，就是在美国非常有名的布道家叫格里汉牧师。格里汉牧师在
台上在讲道的时候，他就讲到说，他问了一个问题：人为什么只有2只手？人为什么只有2只手？人家佛教还讲什么？千手观音。我也看过千手观音的表演，其实不是，还是一个人，还是2只手，只是每一个人排队这样排下来，排的，然后手一直蹦蹦蹦蹦，就好像是牵手一样。但是这就是我们人，如果有爱的话，你会成为别人的帮助，你就是千手观音之一。然后格里汉牧师他问了一个人为什么只有2只手，他用英文说 ：One forget, one forgive。各位可以听得懂吧？1只手就是从上帝那边得到恩赐，他给你什么你就得到了。One forget， 你拿到这个恩赐之后，你去享受了，你觉得这个东西很好，你要去给别人，所以另外1只手要给别人，叫 one forgive。所以 one forget, one forgive。但是我们人通常总觉得，上帝你怎么给我那么少？为什么给他那么多？啊？为什么蔡万才11兆的财产啊，我只有几百万？但是你不要忘了，你有几百万，还有人负债耶。所以为什么要凡事感恩？所以在我们当中，他说 one forget, one forgive， 我们不要去跟他比较，而是上帝给你什么，你就应用什么。我们都很清楚，耶稣基督在新约四福音书里面都讲到什么？每一个人给他有什么？有5000的，有2000的，也有1000的。那给1000的人那个呢？把它拿起来藏起来了，不能藏起来。你就算你只有不要说1000，你只有100，你也要拿出来用，对你才有用。因为上帝在给我们每一个人的恩赐是不一样的，所以是不一样的话，你还是要拿出来用。然后格里汉牧师说：“如果你不愿意给人家，你从上帝拿到恩赐享受之后，你又不因为怨恨某一些人，或是抱怨某一些人，你不愿意给他的时候，请你记得把 forget 2个字合起来。forget 是什么？忘记啊！如果你没有办法忘记别人对你的不好的时候，请你把 forgive 连在一起。forgive 是什么？原谅。所以原谅别人是释放自己。所以上帝在我们的身上，每一个人都是给我们他要给我们的东西。我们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只要活出主耶稣基督的样式，我们愿意柔和谦卑待人。如果你愿意柔和谦卑待人，那么你就可以是一个常常喜乐、不住祷告、凡事谢恩的人。你也可以成为一个人人看到你都会觉得非常舒服的人，因为让他在你身上看到主耶稣所赐给你的平安和喜乐。愿上帝祝福大家，我们一起来祷告。爱我们的父上帝，我们感谢您，因为你的爱让我们在生活当中活出盼望。我们也恳求主你带领我们弟兄姐妹在我们的生活当中能够体验主你的爱，让我们在生活当中成为喜乐的人，让我们在生活当中成为人的帮助，也让我们在生活当中能够将你的福音广传在每一个角落，让你的爱在台湾每个地方，也让世界都有主你的爱，让世界能够和平。在你的面前献上感谢祈求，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邀请弟兄姐妹再次起立，用这首诗歌来回应神。在无数的黑夜里，我用星星画出你，你的恩典如晨星，让我真实地见到你。在我的歌声里，我用音符赞美你，你的美好是我今生颂扬的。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认识主耶稣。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稣。走在高山深谷，他会伴我同行。我
知道这是最美的祝福。在无数的黑夜里，我用星星画出你，你的恩典如晨星，让我真实地见到你。在我的歌声里，我用音符赞美你，你的美好是我今生颂扬的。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认识主耶稣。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稣。走在高山深谷，他会伴我同行。我知道这是最美的祝福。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认识主耶稣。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稣。走在高山深谷，他会伴我同行。我知道这是最美的祝福。愿主耶稣基督十字架上的救恩，全能父上帝的慈悲怜悯，以及圣灵的与你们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阿们。弟兄姐妹，我们再次用这首诗歌来敬拜神。大家请将椅子10个一排，10个一叠收到墙边，然后离开的时候请记得领取复活蛋，愿主耶稣复活的大能与我们同在。